各位专家老师好，我今天所要开的题目是，DAKWP 人工意识白盒测评标准研究。我将从以下四个方面进行展开。首先是研究背景和动机，研究问题和目标，研究思路与方法，最后是对本研究的一个总结。首先来看一下研究背景和动机。近期本届奥等人提出了14条标准，判断人工智能是否有意识。他们综述了循环处理理论、全局工作空间理论等科学意识理论，得出了一个意识指示属性，利用这个属性对人工智能是否有意识进行了一个评估，同时也讨论了未来的智能系统如何实现意识，这篇文章引起了人们对人工意识的一个重视。在DAKWP 的一个领域中，我们认为当一个 AI 系统，在数据信息、知识、智慧、意图的各个层面表现出与人类一致的言行一致性、透明性，我们就会认为这个 AI 系统，就具备了意识的一个可能性，但这也只是一种，具有意识的可能性。所以，意识是涉及到借助语言的一个双向理解，这意味着 AI 系统不仅能够理解外部世界，还能够理解自身的一个认知过程。借助语言的双向理解，有助于构建更全面的一个认知模型。同时，意识还涉及到借助语言的双向描述与执行统一理解。这里强调了 AI 系统需要将其认知、描述和执行过程统一起来，确保用户能够理解其角色和行为。DAKWP 模型就是一种能够形象的描述认知过程的模型。数据、信息、知识、智慧、意图五个环节相互连接，共同构成了一个复杂而又富有内涵的一个认知过程。在意识的研究和实践中，DAKWP 就能够帮助我们理解和把握人类意识的本质，让人工意识的建立和运作，更加的接近人类的一个真实思维与意识。基于以上的背景，我们提出了以下三个问题，就是在 AI 的一个发展过程中，是从未知到已知再到未知的一个循环。我们应该如何确保 AI 系统在从未知到已知再到未知的过程中仍然是可信且可解释的？第二个问题是如何确保 AI 系统的角色和行为能够以人类可以理解的方式进行解释，并与用户进行有效的交流。第三个是如何确保 AI 系统在不同用户和情境下能够提供一致的可解释性。基于这三个问题，我们提出了对于 DAKWP 人工意识白盒测评标准的一个研究。其核心目标就是确保 AI 系统具备高度可解释性，以便用户能够理解其决策过程和推理链条。接下来是确立了研究内容之后，接下来是一个研究问题和目标。在 DAKWP 人工意识白盒测评标准的研究中，我们将重点关注以下六个方面。首先是可解释性，就是确保 AI 系统的角色和行为能够被人理解和解释的能力。其次就是交互性和注意力机制，最后是决策过程，还有一个是资源转化，最后就是对白盒测评标准的一个定量度量标准的一个制定，就是需要通过样本规模和时空复杂度的变化分析来量化评估 AI 系统的一个性能。接下来的一个研究，我们总共分为了一个三部分。首先是 DAKWP 人工意识的一个定义。我们从生物学、神经脑科学定义了DAKWP 生理人工意识。基于 DAKWP 的一个数理计算，我们定义了 DAKWP 数理人工意识。通过对数理生理人工意识的定义，我们对人工意识进行了一个细致的解读，以全面评估 AI 系统的人工意识。之后第二部分就是对于我们利用 DAKWP 模型分析
AI 系统的一个认知路径及其背后的决策过程，进而判断人工AI 系统是否具备了一定的人工意志，基于此构建了 DAKWP 人工意志覆盖测试，对人工意志决策的可解释性和道德进行考量。左侧这个图展示了DAKWP 的一个认知路径，在认知路径的分析过程中，我们将重点关注 AI 系统在对话交流过程中的一个认知和决策的产生的路径。就第三部分就是测试 AI 系统对于 DAKWP 资源融合转化能力的一个评估。DAKWP 资源之间的融合转化构成了 DAKWP 人工意志白盒测评标准的一个核心。其主要负责将数据信息、知识、智慧和艺术之间进行相互转化，形成了，基于此就形成了 AI 系统的一个认知能力。我们分析这些转化，各个资源之间转化的一个相互关系和影响，以评估 AI 系统的一个认知效率和准确性。第三部分就是一个研究思路和方法。对于人工意志的一个 DAKWP 定义，我们首先就是明确了数据信息、知识、智慧和意图五个概念在人工意志认知过程中的一个地位和作用。从神经学上模拟脑区定义DAKWP 生理人工意志，从 DAKWP 计算推理层面定义了DAKWP 数理人工意志。从左图中可以看出，数理人工意志和生理人工意志之间是有一定的关系的。数理人工意志是生理人工意志的一个技术支持。接下来是对于 DAKWP 认知路径覆盖测试的一个详细的方法概述。在覆盖测试这个模块，我们主要是从认知的不确定性上进行一个考虑。对于不确定性，在 DAKWP 框架下，其实由不完整、不一致、不精确导致的。基于此，我们将覆盖测试分为了认知不完整、不精确、不一致三个大方向。又分别从节点、边两个维度计算认知路径的范围，以分析 AI 系统的一个决策。上图中我们也给出了在 AI 系统基于 DAKWP 的一个认知路径的一个不同种类。首先就是一个顺序 DAKWP 资源顺序的一个认知路径，接下来是一个乱序的认知路径。通过分析这些认知路径 AI 系统的这些认知路径的一个范围，就可以很好的判断AI 系统的决策过程是否可解释，具有可解释性。就第三部分是测评 AI 对于 DAKWP 资源融合转化能力的一个评估。我们首先就定义了一个DAKWP 资源到 DAKWP 的融合转化的一个二十五个维度能力评估量化指标，分别就进行了定量分析和定性分析。在定量分析中，我们制定了响应时间，还有路径节点数和空间复杂度三个指标进行了量化分析。在定性分析上，我们通过将人工意志的融合转化内容与其他模型的结果进行对比，从侧面分析出人工意志的能力。在考虑过 DAKWP 确定性的情况下，我们还需要考虑在 DAKWP 资源存在不确定性情况下，人工意志的一个能力评估。我们将通过三部问题的一个组合，对人工意志 AI 系统的对 AI 系统将 DAKW 资源融合转化能力进行更加详细全面的一个评估。这里是我们对于定量分析和定性分析的一个初步的一个假设的结果。首先，左侧是一个定量的分析，分别是经过的一个路径经过的节点数，还有一个空间复杂度，以及将资源
像 DAWP 资源进行转化的一个响应时间，右面就是右侧就是一个具体的由数据到数据进行转化，是由什么数据向什么数向什么数据进行新数据的一个转化，都是由数据向信息的转化。第四部分就是对本研究的一个总结。在研究过程中，我们需要重点关注和解决的问题，首先是测评的可靠性和准确性。我们需要给出具体的一个评判标准，对于 DAKWP 融合转化的量化指标的设计，我们需要考虑到不确定问题的一个影响因素。在 DAKWP 融合转化的定量分析中，我们需要关注测评规模在不断增大，测评规模的不断增大，人工意识的AI 系统的一个性能与复杂性的一个问题。最后是在评估过程中也需要关注测评参照的一个选择的问题。最后是本研究的一个创新点，首先是我们引入了 DAKWP 模型描述和分析人工意识，从生物学和数学的角度为人工意识的结构和工作机制提供了一个全新的视角。最后通过我们对人工意识的定义，对 AI 系统进行评测，判断是否具有人工意识。第二个创新点就是基于 DAKWP 模型，分析 AI 系统的一个认知决策过程的特性，深入测评 AI 系统的人工意识的认知逻辑，为人工意识的评估提供了一种全新的一个方法论。最后一个创新点就是通过数据信息智慧意图之间的转化关系，为 AI 系统评测人工意识的可解释能力评估提供了一个更为全面和细致的一个评价标准。最后是本研究的一个预期成果。本研究主要是预期成果就是定义明确的可操作的一个量化指标，以评估数据信息智慧和意图之间的融合转化效率，为人工意识的发展和评估提供了一个完整细化的 DAKWP 测评标准，其能够充分考虑人工意识特性，为其他研究者提供一个明确的人工意识测评框架。这里是我的一个具体的时间安排，我的汇报结束，谢谢大家。